大不大？来，往前走一走啊！全钢板焊接的，200多斤。今天专门过呀，给大家挖一挖试一试。你看这个一斗过瘾不过瘾啊？来，3、2、1，这个多少钱？这个是16000块啊，16000块，需要定做，定做时间是2个月，老铁啊。这个是液压的啊，双油缸的，看到没有？挖斗、小臂、大臂都是2根油缸啊，叫双油缸的啊，用的是电磁阀啊，电磁阀。电池的话是用我们电瓶车上那个这个充电的电池啊，充满电能玩个3个小时左右啊，非常奥利根的啊。上车不上车？这个需要定做，老铁啊，这个就不给你上车了啊。如果说想要啊，可以联系咱们小店客服，需要定做啊，2个月。这个劲大不劲大啊？劲大的话咱们打劲大，不劲大咱们打个不劲大啊。我看看你们感觉这个挖机劲大不劲大？来，3、2、1，挖，厉害不厉害？这个是属于模型类的一个小挖机啊，模型类的一个小挖机啊。为什么说这个劲儿这么大啊？这个就是因为它是模型类的啊。什么叫模型类的？就是真车的一个缩小版啊，包括动力啊，包括外观，包括这个用的这个油缸都是和真车一样的，所以说是叫模型类的啊。如果说啊，咱们家里边有小孩子啊，想给孩子买一套这个比较实用的啊，经济实惠的啊，这个小工程车模型挖机啊，给小孩子玩的啊，能挖个小土小三的啊，挺奥利给的这种啊。那么待会儿主播给你们介绍介绍啊，喜欢的话给你们来一波啊。这个把你的这个把你抬起来吗？能不能把我抬起来，老铁们？把我抬起来是肯定可以，但是这个是违规操作啊，因为咱这个挖机儿，它这个油缸啊，你要是经常那样把我抬起来，我180多斤呢，会容易把这个油缸给它弄坏掉啊。现在都估计都有点坏了啊，会掉臂，它自动会掉臂啊。你看现在自己这个臂往下掉啊，这就已经有点问题了。所以说这个能提起来啊，能把我提起来，但是不能经常提啊，到时候坏了我还得修，麻烦。也挖到里袋了啊。这个是16000，老铁啊，需要定做。这个咱们有喜欢啊，这个小挖机的啊，如果想给自己家孩子买一套啊，主播给你们推荐啊，咱们1号连接啊，还有2号连接、3号连接啊，都给你们介绍介绍啊。如果说你们有喜欢的啊，你喜欢哪一款，待会儿主播给你们这个秒一波啊，直接改好价了，现在已经是直接改好价了啊，咱就不墨迹啊，直接给你们介绍啊。1、2、3号啊，1、2、3、4号连接啊，挨个都给大家介绍介绍啊。根据你自己的需求啊，如果说这个想买一个劲大的啊，质量好的，根据自己的需求，开始主播给你们介绍啊，你们自己去挑啊。1、2、3、4啊，有4号的，总共4个连接啊，你们喜欢哪一个直接买哪一个就可以了啊。来，我现在先给你们介绍1号连接吧。1号连接是比较经济实惠的啊，一套才700多，今天直播间秒杀价是比较优惠啊，是488一套啊，优惠力度直接给大家搞到家啊。来，我们现在直接上啊，我们这个1号连接的小挖机儿啊，先给大家挖一斗。在家里边这个小挖机儿可以挖点这个散沙啊，因为这个是咱们这个针对孩子玩的啊，挖硬地它没那么大劲儿啊，价格比较便宜这个啊，只能挖点这种散沙啊，挖硬地是肯定挖不动啊，因为毕竟它这个价格在这放啊。另外它是针对年龄稍微小一点孩子玩的15通道啊，挖斗是合金的一个合金版本的挖斗啊，合金版的啊小挖斗，充电的锂电池啊，充电的啊，这个不是充电锂电池，这个是充电的电池啊，不是锂电池，充满电能续航40分钟啊，充满电能续航40分钟啊，看到没有？挖起来的话也是比较连贯的啊。如果说大家有喜欢的，想给孩子们买一套玩具版本的，小孩子玩一玩啊，你们就可以买这个了啊，买这个3件套啊，一套这个是780的，今天直播间488一套，一套都有哪些？给大家看一下啊。一套的话有一个挖机，有一个小自行车，就这个啊，有一个小铲车，这3件套，一套的话是488，今天直播间秒杀价，1号连接啊，有喜欢的直接买这个就可以了啊。另外有没有质保啊？咱们这边直播间下单放心购买啊，终身免费质保啊，终身免费质保，任何配件坏了咱这都有啊，任何配件坏了都有啊。所以说不需要担心说，哎呀，你坏了能不能修？坏了肯定可以修，任何配件都有啊。咱们这个小挖机，蒸挖机能做得动的这个小挖机，它都可以做啊。我们现在试一试啊，上这个板车啊，上这个小自行车啊，上小自行车玩个特技啊。你们在家里边小孩子玩的话啊，也可以这个，不光是挖土，还可以玩一些小特技啊。就像说，哎，我们上个板车呀，挖机上板车这个动作怎么做的呀？你看看，就这样上的啊，趣味性非常强啊，可玩性比较高啊，因为它这个功能比较多，功能很强的啊，玩起来比较有意思。挖下去，来3、2、1，10秒啊，大家感觉能上去的啊，咱们扣个1支持一下，感觉上不去的啊，咱们就不要扣了。感觉上不去的，咱们扣个小2也可以啊。来3、2、1，走起来！哎，非常哇塞啊，这就叫技术啊，看到没有？哎，转过去挖到他的头，这车就可以开了，看到没有？这个特技的话都是可以自己家小孩在家里边这个练一练啊，练一练啊。不行啊，是不是齿轮坏了啊？这个不是说齿轮坏了，也不是齿轮马上就坏了，这个叫限位提醒啊，叫限位提醒，齿轮弹簧齿轮限位提醒。比方说你蒸挖机啊，就打个比方啊，咱们蒸挖机遇到挖不动的东西，它会怎么处理？它会有一个一流阀，它会把那个压力啊给它卸掉啊，超过一定压力啊，就要把那个压力给它卸掉，不卸掉的话，那油缸不就爆了嘛，对不对？但是咱们这个挖机遇到挖不动的东西怎么办啊？它是有一个弹簧齿轮的，也是一个卸力齿轮，明白吧？保护齿轮的啊，如果不保护的话，它会遇到挖不动的东西，那齿轮不就坏了嘛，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是弹簧齿轮的一个限位提醒啊，大家有明白了啊，有能听明白的，咱们打个明白啊。来，这个小挖机试一试啊，它齿轮是不会坏的啊，它齿轮是一个保护的一个功能啊，证明它已经挖不动了，你得换个姿势了啊，要调整姿态了，对不对？哎。看到没有？这个是咱们这个488的一个小挖机，今天直播间秒杀价368，2号连接，有喜欢的啊，可以买这个2号连接啊，也是性价比非常高的一款小挖机啊，每个动作都可以做啊，也都是连贯动作，这个更仿真一些啊，和咱们蒸挖机操作码都一样的
这个挖机加自己人套装啊，原价是980的，今天直播间给大家秒啊，直播间给大家秒的一个秒杀价的一个活动是780啊，780的一个价格啊，是针对直播间下单啊，另外也是送终身质保啊，这个咱们这个是有售后保障的，所以说你们买回去，如果说玩的时间长了啊，有问题了，坏了哪个地方坏了，咱们这边都是有配件的啊，都是免费的啊，免费维修的，朋友们，所以说你们放心购买就可以了啊，点击下方小黄车2号链接啊，这款有喜欢的直接下单，来这款咱就有喜欢的啊，直接点击下方小黄车直接下单就可以了，我们现在开始介绍3号链接啊，咱就不多介绍了这款啊，3号链接啊，开始介绍3号链接。来，咱们这个想看3号链接的，咱们扣个1啊，3号链接价格比这个高啊。想看3号链接的，咱们扣个1啊，我看有多少。想看3号链接，咱们扣个1，我看有多少啊？3号链接价格比较高一点啊。来，还是不少的啊，这么多人想看啊。来给大家看一下3号链接，3号链接跟这个对比啊，那这个就是小弟，但是价格的话比这个贵得多啊，比这个贵1倍了都啊。现在看这个挖机啊，3号链接这款钢铁般的一个。看到没有？钢铁般的一个外壳啊，非常结实，看起来对不对？把这个先放一边。来，这个也是仿真生骨的一个小挖机，看到没有？每个动作也都是可以独立做的啊，但是这个是线型操作，每个动作非常稳，看到没有？非常稳啊！这款挖机非常的稳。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是线型操作，叫丝杆动力，比刚才那个动力要大得多。看到没有？这叫丝杆动力，哎，直接挖慢出来了都啊！这个电池现在电不是太多了，这个电池没电啊，我给它换个电池。没有感觉出来它那个动力啊！我现在把电池给它换一下。这个就是充电的锂电池，充满电能玩个1个半小时啊！续航时间的话还是非常 OK 的啊！续航时间还是非常 OK 的，非常哇塞！续航时间也是非常哇塞的。哎，叫线型操作，这一斗挖得满啊，一斗能挖很多。哎，这个电池也没电了，这个电池，我待会儿再换一个电池啊。电池没电的话，大家可以听得到啊，滴滴滴滴滴一直在这响啊，这就是电池没电了。这叫一个这个电量报警啊，电量报警，这要提醒你要换电池了，这个电池没电了啊，这会报警。啊，这个立马不一样啊，这个电池有电，立马就不一样，对不对？声音就不一样了啊。这线型操作的一个小挖机，合金的加厚一个小挖斗啊，加厚的一个合金小挖斗，看到没有？一个小绿，直接挖满啊，直接挖满。线型操作，你就是新手也能感觉。也能感觉出来啊，别人一看也是，哎，你这个是老司机啊，在操作呀？为什么呢？因为它这个速度给你控制的是非常的拿捏的非常死啊，稳稳的，你看没有？哎呀，这个速度看到没有？非常稳啊！但是这款挖机是800多的，859的啊，859的挖机。这个咱们3号链接，今天如果说直播间喜欢的人比较多的啊，已经给大家改好价格啊，直接还是秒杀价，直播间秒杀价啊，600多啊，659啊，是659吧，应该是啊。具体多少你们自己点击链接直接去看就可以了啊，有单独的挖机的一个价格，有这个套装的一个价格啊。这个你们待会儿点进去看啊，3号链接啊，这款3号链接性价比比较高啊，看到没有？丝杆动力的，什么叫丝杆动力？就是你家里边开那个轿车啊，轿车那个主驾驶、副驾驶那个电动座椅调节啊，那个动力啊，丝杆一个螺杆和一个螺母，在转动的同时起到一个收和顶的作用，这叫丝杆动力啊，所以说这个动力比较大啊，动力比较大。来再挖一斗啊，再挖一斗，这个咱们有喜欢的啊，有喜欢的，咱们现在直接可以秒啊，直接可以秒3号链接，3号链接是咱们这个咱该说不说了，这个是主播主推的，性价比目前来说是比较高的，性价比比较高的一款小挖机啊，性价比比较高的啊，因为1000块钱以下能有这么大劲儿的一个小挖机啊，除了这一个啊，目前是没有啊，目前咱们这就这一款是性价比最高的啊，几百块钱能有这么大劲儿，属实是已经非常奥利个儿啊，非常奥利个儿了。3号连接啊，3号连接，这个重量对我跟大家说，这个重量是8斤重啊，光这个挖机自重都是8斤，光这个挖机自重都是8斤啊。遥控器的话是这个仿真遥控器啊，这个仿真遥控器，这个咱们这挖机各个价位都有啊，根据你们自己的需求。如果说你们想买个劲儿大的啊，那你就买这个，性价比高，这个是咱们主推的，就这个小绿啊。如果想买个劲儿大的啊，能挖得动土的啊，就买它就可以了。如果说是给小孩子偶尔玩一玩啊，能挖点散沙就可以啊，不要求太大动力，那你就买那个200多的就可以，一套488的啊，一套才488，或者说是买咱们这个2号连接啊，或者买1号连接都可以。啊，那两个的话动力都不算太大，但是可以挖散沙。这款的话就是开始动力大了啊，这款动力就大了，看到没有？这个仿真操作的，也是和咱们真挖机操作码一样的啊。这个价格的话也是已经给大家改过了啊，原价是这个800多的啊，今天3号连接直接给大家秒啊，点进去直接看就可以了啊。有没有重一点的？重一点的，有个10几斤的啊，就是咱们4号连接，4号连接啊，咱们现在也开始给大家看一下啊，介绍一下咱们4号连接。4号连接的话是这一款挖机的一个升级版啊，现在这款挖机的话，它底盘还有这个履带它不是金属的啊，下一款的话给大家介绍的，它这个履带是金属的，驱动轮是金属的，是直接升级版的啊，比这个要重得多
比这个要最起码要重好几斤。想看的老铁们，咱直接打个想看。咱们现在开始介绍4号连接，因为咱们这个挖压机啊有好几种，从这个几百到1000多啊，到1万多的都有。所以说咱们这个根据自己的预算啊，你们可以在我这边选一款啊，但是都是直播的一个秒杀价啊，因为咱直播的话才有秒杀价，不直播的话是没有秒杀价的。来，咱们先来看下一款，这一款啊就不多介绍了啊，有喜欢的话可以直接下单。这个是性价比比较高的啊，1000块钱以下里边啊动力最大的一款啊。来，咱们看下一个，来这款挖机。这款挖机是自重有个10斤左右啊，有个10斤左右，也是仿真声阻，打开，也是仿真声阻，听到没有？这个发动机的一个仿真声音啊。绿的是16000啊，后边这个大绿是16000块，需要定做啊。后边这个大绿需要定做16000块啊。你可以想要的话，可以联系咱们小店客服啊。有想要的可以联系咱们小店客服。现在给大家看的是这个4号连接，这个白色的挖机，啊。看一下动力表现，比刚才那个动力感觉是不是又大得多了？不光动力大了啊。外观也比那个骚得很啊！这个小蚕斗上面那个2个小红点啊，看到没有？滑斗上面那2个小红色的啊配件，非常是不是有点这个眼前一亮的感觉？这个底盘看到没有？这个履带是一个合金的啊，金属的。这个重量的话要10斤左右啊，10斤左右，不止10斤啊，那个还8斤，这个11斤，具体没有质过。看到这个履带，要的，这个履带是合金的，合金履带啊，在这个里边随便走啊，看到没有？我觉得这个轮都是金属的，前面的引导轮也是金属的，这个是升级版，刚才那个绿色的升级版，小绿的升级版。挖斗是加厚的一个挖斗，外观是一个白色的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外观，也是4杆子动力的啊，也是4杆动力的。这个要比这个小绿多了好几个东西啊，一个破碎锤，一个抓木头，一个抓球头啊，这个是直接都是发货的时候直接出厂就带啊，出厂就带。但那个小绿的话得单独买，但这个是直接出厂就带的啊。非常哇塞，给大家再挖一斗试一试。这个出厂是正手啊，正手操作的一个小挖机啊，挖机是正手的啊。来给大家挖一斗试一试。这个是正手操作，看一下遥控器啊。这是咱们真挖机右边操作杆，往前推落大臂，往下拉抬大臂，往左打4挖斗，往右打放挖斗。这个是4号连接，有喜欢的直接可以点击下方小红车购买啊。往左打4挖斗，左边这个操作杆往前推伸小臂，往回拉伸小臂，往左打左旋转，往右打右旋转啊，看到没有？咱该说不说了啊。现在这个时代的发展啊，现在这个电动车模型玩具这一块啊，就是模型这一块啊，慢慢在咱们国内也开始流行了啊，很多以前都没有接触过的啊。以前没有接触过这种都他妈中高端这些2C模型啊，很多都没接触过的，可能你们都不懂啊。因为有的你可以看一下那个网上查一些2C模型的一个视频，你们可以了解了解啊。这个2C工程车啊，几万的、10几万的都有，知道吧？几万的、10几万的都有啊。在咱们国内才流行了，还不到现在，应该有10年差不多吧啊，才10年啊。国外的这些老外他们玩的人比较多啊，玩这个2C工程模型的啊比较多，在咱们这边。国内的现在也慢慢开始流行了啊，所以说有的没有买过的或者没有接触到的啊，很多不了解的也属于正常的。我就感觉这个东西为什么这么贵啊？这个东西它贵有贵的道理啊，它贵在价值，贵在品质，贵在没有欺骗啊，贵在服务。因为这个东西它不是说我跟你说的那一套啊，什么贵在服务这个东西，它就贵在一个什么一个技术上面了啊。因为啥？因为它做的越小越不好做。你像这个细节做的非常到位，和真车几乎是一样的，包括这些连贯动作呀，包括这个动力啊，包括这个外壳的每个小细节，驱动轮啊，你大眼一看，拍个那个视频呢，你很难分别出是真车还是假车。如果说你拍摄的角度对的话啊，这叫模型，明白吧？这就叫模型。很多老铁拿这个模型跟玩具对比啊，它没有可比性的啊。玩具的话就是小孩的一个普通的玩具啊，就是可能就是你花个20-30块钱、10几块钱都买了一个小玩具啊。但是这个叫模型啊，2C 模型啊，模型是真车的缩小版啊，玩具是，这个玩具是模型的翻版，明白吗？玩具就是照着模型的标准去做的啊，但是模型是照着真车的标准去做的，大家这样可以理解吧？可以理解咱咋理解？这个叫4点动力的，续航的话，这个续航的话能续航1个半小时啊，续航的话是1个半小时。必须全液压，全液压的话咱也有啊，全液压的话是最便宜的5500块啊，必须得这个5500块啊，那个全液压的也有。就像那个是16000啊，这个是全液压的，这个是16000块。但是说16000的这种就是高仿真的这些模型的话，很多老铁他不容易接受啊，很多老铁的价格现在还接受不了啊，为啥？因为他买这个东西他想不明白为什么要买，所以说都接受不了，因为没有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情怀东西啊，这个价值观不同啊，你感觉它不值，所以说很多人接受不了啊，你价值观要有了，对不对？你感觉这个东西值啊。有人买了这个就可以了，对不对啊？所以说啊，不是说你说这个全液压的有没有？有啊，都有啊。但是为什么不一直给大家介绍那款？因为这个大家都接受不了呢，现在还接受不了呢。像这种入门级的啊，大家比较容易接受一点啊，对吧？这个是4号连接，有喜欢的可以直接点击下方上直接这个购买啊。如果说是想给小孩子买一套随便玩一玩的啊，来给你看，还是刚才那一套1号连接也可以，1号连接啊，但是动力没那么大，但是也是可以挖的啊。1号连接啊，来试一试这个小挖机。这是咱们1号连接里边的一个小挖机，小黄啊，
也可以挖啊，这个便宜，这个是388的，今天直播间秒杀价是238啊，388，今天直播间秒杀价是238。另外买3件套优惠力度更大，3件套是780的，今天直播间是488啊。挖机、铲车、自行车这3件套都有了，这就专门针对儿童玩具版本的啊。你说这个动力性能有没有？也有啊，但是劲儿不大啊，劲儿不是太大啊，也能挖啊。来给你挖一挖试一试，来挖这个后边这个闪沙吧，挖一挖试一试，这个是1号链接，现在我正在玩的这个小黄啊是1号链接，也是非常哇塞的一个小挖件。动力不是太大，但是说可以挖闪沙啊，有没有？也是可以挖小满斗啊，挖一小满斗啊。这个是遥控器啊，有，给它装一下车，有没有？如果说是想给小孩子买一个买一套这个性价比高一点的这个小玩具啊，偶尔玩一玩啊，这个孩子也特别喜欢这个遥控挖机啊，给孩子一个美好的童年呐啊，那你就买这个也可以啊，这个3件套性价比也是比较高，充电的电池续航时间的话是40分钟啊。续航时间的话是40分钟啊，咱们这个根据自己的一个情况啊，有200多的，有这个300多的，还有600多的，还有1000多的啊。具体哪一个啊，你们自己点击下方小黄车，你们可以自己去选择啊。都已经给大家打上去了，已经打上去了。这个是咱们1号连接啊，这是咱们主播主推的1号连接啊，非常哇塞，有没有？1488的是那个小白啊，是后边那个白色的挖机啊，这个白色的动力也是比较大的。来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是1400多的，你看这个挖的一个动力啊，这个是履带都是金属的履带啊，金属履带啊，看这个直接可以挖湿土的啊。那个100多的可以挖干沙啊，挖不了这个硬地，也挖不了湿土，但是这个是可以挖这个湿土的，看到没有？仿真度比较高啊，还有连贯动作也是非常强的啊，履带都是金属的履带，挖斗是加厚的一个大挖斗，对吧？仿真度比较高的就是这款啊，1400多的啊，今天直播间秒杀价啊。好，这个有喜欢的啊，你们自己可以点击下方小黄车，直接可以购买啊。16000的是液压的吗？对，16000的那个是液压的啊，16000的就是那个小绿。啊，但是这个需要定做，你们要联系小店客服。如果说要买那个16000的啊，那个液压的，需要联系咱们小店客服定做啊。给你们看一下这个16000的啊，16000的没有给你们上链接啊。16000的这个挖机没有给你们上链接，因为这个需要定做啊。这个你们刚开始接触模型，你们这个对这个价格的话，肯定是感觉有点高，所以说啊，你们可以先买一些这些入门级的啊，有200多的，有300多的，有600多的，有1000多的啊，根据自己情况去买啊。那个600多的劲儿都比较大了啊，600块钱以下的那2款劲儿都不是太大啊。咱该说不说了啊，咱实话实说，600块钱以下的那2款都是可以挖点散沙，但是挖这个湿土啊，就是有点压力啊，但是要技术的啊。但是那600多以上的啊，都是劲儿比较大啊，动力都比较大啊。这个1万多就更不用说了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16000的啊，需要定做的这款挖机。这一兜有多少？你知道吗？你们拿一个桶对不对？这吊臂了，这个咱们一个桶，给它装在桶里边，装一兜，看一下啊。好，直接就干满了这一兜。哎呀，这个咱该说不说了，这个是适合大人也喜欢啊，大人也喜欢玩，所以说大人买一个给小孩，就是说给小孩看啊，偶尔让小孩玩一玩啊。这个是属于模型类的一个大挖机了啊，不适合小孩子玩的。对，这个是16000啊，16000。来，朋友们帮主播点点小红心，点点小赞啊，咱们小红心小赞属实是有点少啊。咱们有喜欢主播这些直播内容的，有喜欢咱们这些工程车模型玩具的啊，老铁们就是说帮主播点点小红心，点点小赞。可以，非常哇塞。1号连接啊，1号连接的话，咱们是主推的啊，1号连接咱们是主推的，就是性价比比较高啊，几百块钱啊，都容易接受啊。如果说想买个动力大一点的，性能非常可以的奥利给的啊，你们可以买那个600多的啊，现在秒杀价600多，就是3号连接，3号连接啊，性能也是非常好啊，动力比较大的啊，咱们再给大家展示一下3号连接是啥？3号连接。这是咱们3号连接，咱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动力。3项连接里面也有套装啊，挖机加自行车套装，这些都有的啊。这现在给大家看的这个小的啊，现在正在动的这个是3号连接，动力也是非常强劲的一款小挖机啊。没有？来，3、2、1，直接挖了，开始啊！你看啊，这是可以挖得动的啊。要买一个挖不动的，你说买它干啥？对不对？能挖得动的啊，能挖这个散沙、湿土都可以挖。有，看到没有？非常哇塞！能挖得动啊！这个是3号连接啊，这个是3号连接，动力是比较强劲的啊。连贯动的这些都可以啊。充电的锂电池啊，咱们这边直播间下单的这几款啊，这4款全部都是有售后的啊，全部都是有售后保障的啊。这个终身免费维修的，终身免费维修的，老铁放心购买就可以了，有质保的啊。好，
如果说啊，这个大家说一下，如果说啊想买一套给孩子玩啊，给孩子玩，不要求什么太大动力啊，就是性价比高就可以了。哎呀，就是玩起来小孩子挺有意思啊，挺愿意玩啊，都能挖沙能挖土的可以了啊，不需要说什么太大的动力啊。小孩子玩不需要太大动力的话，那这个1号连接是最好选择，一套才480啊，一套才488啊。这个原价是这个780的啊，780。今天直播间啊，就是这个3件套啊，直播间的一个秒杀活动啊，是488，包邮到你家啊。一个挖机，一个自行车，一个小铲车，全部都是遥控的，全部都是可充电的电池啊，就这3个啊。还有一个小挖机，一个小铲车，一个自行车，这3个啊，都是遥控的，都是可充电的电池啊。这1号连接啊，有喜欢的可以直接购买啊。建议大家啊，如果说这个给小孩子玩的话，大人也不怎么玩啊，你就买这个也可以。如果说这个大人也没事也想玩一玩，或者是年龄稍微大一点的家里边小孩啊，想买一个劲儿大一点的，那你就买这个3号连接或4号连接都可以啊。1号和2号动力都不算太大啊，但是可以挖点这种散沙啊。但是如果想买劲儿大的也有，就是3号连接和4号连接劲儿都比较大，可以挖丝土啊，动力的话会比较大一点，能提起一块板砖啊，能提起一块板砖的一个动力啊，能挖好几斤。所以说你们喜欢的啊，根据自己情况就购买啊。挖斗这个材质的话，这个挖斗是合金的，机身是一个 ABS 高强度工程塑料的，就是安全头盔那种材质啊，安全帽那种材质啊，非常结实啊。好，非常完美。这个是咱们这个1号连接啊，1号连接挖机啊，238，今天直播间秒杀价238，单独买挖机238啊。好，这个技术不行了，我的技术啊，我的技术我看不行了，我的技术。哎，非常哇塞啊！咱们有喜欢哪一款啊？咱们根据自己的情况啊，直接去下单就可以了啊。这个有个4款挖机，全部已经给大家打上去了。1号连接、2号连接都是齿轮动力的，3号连接和4号连接都是4杆动力的啊。根据自己情况啊，4号连接跟3号连接区别在哪里？区别就是一个履带是一个金属履带，合金履带，还有还有就是带的有破碎锤、抓臼头、抓木头啊。这个1000多的有啊，4号连接有，这个3号连接没有，3号连接是需要单独配啊，也不是金属履带啊，好吧？这个有喜欢的啊，直接点击下方网站啊，直接购买就可以了啊。这个的话，咱们今天啊，这个给大家待会儿再看一下这个啊，看一下这个大挖机啊，小绿啊，好。咱喜欢哪一款啊？直接点击下方网站，直接购买就可以了啊。喂，不是咋着来着？啊，好好好，等好。好。